人生百态皆有不同，酸甜苦辣亦在分享。一个人能有舌众生，一天却蕴藏万象。我是张瑶，让我带你去敲开别人的心门，看一个人的一天。你好，是王，是王静吗？没想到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静，我是北京儿童艺术剧院的一名演员，演了十年了吧，但年龄不是特大啊。我要去鼓楼西大街，我每天都这样打车，因为我特别懒。这是伤。哇塞，这是怎么弄的？就是演戏伤了，你到时候晚上你就知道了。是吗？看了你就知道了。走，哎，来了来了，走走。因为毕业都是在儿艺嘛，然后慢慢的开始接触其他的舞台剧啊，包括音乐剧啊，包括三宝老师的其中两部作品，一个《三毛流浪记》，还有一个刚刚巡演完的叫《王二的长征》。嗯，反正我这年长征演完了以后，就演的这个，就接着《雷雨》。师傅，你那歌放的还行。这是人家广播电台放的。如果我要心想事成，想说两句，那就正好。我的巨额车费就是这么付掉的，每天。你得应该加小费5元。为什么？这么近的道儿，不是这么不好走的道儿，都给你送进来了。为什么选择演员这个职业？因为我可以去诠释不一样的角色，不一样的人生。你人就一辈子，你要，所以我就把我一辈子可以活很多人的好几辈子。我觉得这样的人生还是挺有意思的。所以这个剧场属于文艺范儿的那种。我们在这儿排了两，我在这已经排了三个戏了。这边是一个特别好的录音棚，设备贼好，好多明星大腕都在这边录音。因为这个戏怎么说呢？不敢去怠慢它，不像其他的戏，就必须得让自己有时间去沉下来。像摄影师大腿就可以多几个镜头吗？哎，真有啊！嗨，那你忙，灯都开了啊，然后直接进化妆间就行。好嘞，好嘞，谢谢。看，这是我们那个李总的那个小狗，叫摩卡。就是我们赵师傅，人特别好。嗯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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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看呀，我进去了啊。好，是吧？嗯，好。这个戏，我是刚刚从长征巡演回来，然后他说，哎，有一个新的剧场，想做一个《雷雨》，然后说，而且是一个外国导演，哎，我觉得特有意思，就是特别冲突。可以啊。那时候说到我说妈妈回来了，然后你给我就一直在那插，我说行啊。但是就是不用，我觉得不用说生气了，就是直接那个，其实台词还是这样，直接那个。我的梦想，我觉得我已经完成了我的梦想。就是这个梦想是什么呢？就是我每天在舞台上，它不是跟物质完全没有关系。这话真不是说大话啊，我觉得，我可以现在可以挣够我想挣的钱，我不用太多，我可以活得挺自在，然后做我喜欢做的事情。你说吗？难受。行。现在准备我的道具，拿我的最重要的道具。哇塞！是不是黑呀？还真有点黑。是吧？要不我给你点光。哎。行，我们灯光师。那个张瑶吧，是一人一天。对对对对。我每次都看，周三更新吧，就有。对对对对，哎呦。有粉丝了已经。你今天要换衣服了是吧？是，该换衣服也拍灯。哎，你说就是我想说的。就你当你面对观众的时候，你把你想呈现的东西呈现出来，就是感觉有存在感，就是我觉得价值的体现吧，不是金钱什么能衡量的。说的可能有点你觉得特别官方，但真不，这真是心里话。你带着我一起离开，你不能把我一个人丢在这个房间。我就在这儿候场，你不能把我一个人丢在这个房间。可能我要在这儿待很久，所以我要听音乐在这儿。
谁都能演，谁演谁行，但是如果你真的想往里钻的话，那里面的学问太大了。你只是在台上展现出你最好的一面，你作为演员，你作为艺术家最好的一面，你背后的事情是由你自己去消化，自己去承担的。近几年的有一个想法，想去英国去学习戏剧，想做一个自己写的本子，自己做的戏。你能解释一下这个吗？啊，我刚才在拜台啊，我有这个习惯，每一场要拜一下台。很多人对慢慢的对演员这个职业好像有一些改观了，但是我觉得任何一个职业都是一样的，它对我来说就是我的职业。你说我们经历过多少痛苦什么的，这我觉得都特正常。所有做演员的任何一个行业，就是如果你想成功或者你想走到行业的前端的话，必定你背后会付出各种各样的艰辛。我觉得真的不用说什么，我付出多少多少，确实是每个人都这样，包括你们也是一样，所有的人都是一样。婷，你带我走吧，我好好的伺候你，我给你洗衣服做饭，我样样都做得好，只要你叫我跟你在一起，要是万一因为我连累了你，我立刻就走。他现在正在做准备工作，我觉得我还是不去打扰他。演出马上开始，为了让您和您身边的朋友有一个舒适的关系环境，请您将手机调至静音状态。大戏的街边只淡淡地浮着两三片白云，我们坐在船头望着前面，前面就是我们的世界。我们？对，我们。我给你洗衣服做饭，我样样都做得好，只要你要我跟你在一起，要是万一因为我连累了你，我立刻就走。你拿来枪，你来呀！尤其是舞台艺术是不允许犯点浮躁的，首先要尊重表演艺术。我觉得我可以说真的现在很多的中国的演员不尊重表演艺术，不去做功课，就很容易就轻易的就把它过去了。但是你知道实际上这个是在削减你自己的激情，削减你自己的能量。所以说你想当演员的话，真的要想清楚，这不是一个很轻松的活，也不是一个是说你想要漂亮长得帅就可以当明星的。不知道，你看我这个妆化的，就是我刚刚演完出，所以现在就有点累，掏空了，太累，说话有点没劲儿，心特别累。这个戏本身就是，你们看了你们也知道，就它从头到尾都是那样一个状态。我是比较感性的那种演员，就是我有的时候确实是，因为有的演员是可以马上就跳出来，但是我觉得我可能达不到这一点，所以我就必须得让自己稍微安静一会儿，然后才能行。每次演完了，我吃夜宵的时候就能
恢复活力了，就恢复我的真正的生命力了。好，休息啊，大伙儿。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早点睡啊。嗯。走啦。这儿凉快，不歇会儿了。不歇会儿了，太累了。拜拜拜拜。拜拜拜拜。拜拜。你自然点行不行？还挺挺的胸。老板真会做生意。我爱吃这个。我是吃巧克力的呢。在拍完上哪儿啊？没到那儿。我在交道口大街十字路口，我要去朝阳路台满街。谢谢。你说过什么，也许会被遗忘；你做过什么，也许也会被遗忘。但是，你唯一不会被遗忘的，你唯一能被人记住的，就是你带给别人的感觉。然后我想跟未来的我说几句话吧。嗨，王静。我不知道几年以后你看见我，你会不会我现在比以后好看是吧？对，但是你一定要注意保养你自己。记得要早睡觉，不要老熬夜，知道吗？然后不要抱怨现在的我所做的决定，每走一步都是踏踏实实走，不去后悔，所以以后你千万不要抱怨现在的我， OK 吗？ OK。大部分人定义自由为想做什么就可以做什么，但对于我，自由是可以不做什么。哎，你好，是残联吗？我能不能够活出我活着的意义，这就是我的价值。因为别人对你价值的判断是会过去的，明白吗？因为最善变的就是人，最善变的就是人。他今天说你是你的价值是这样，明天就可以把你打到最底端。这张存折是你的，我上次把钱然后存在这个里边。